哥，你在看什么呢？房顶冷，你受不得寒，咱们快下去吧。哎，你看，扫把星，没事儿的，这叫流星，它是石头和冰做成的，它们是夜空里孤单的旅人。啊，原来一直都是我误会他了。我还知道一个传说，对着流星许愿，可有机会成真哦。真的？要不你试试，趁现在还有用。天上的流星啊，幼娘求你，求你一定保佑我哥平平安安的，别再让哥哥生病了。都这个时候了，还满嘴是他哥哥。放心吧，星星听不见，我听得见。既然我现在是杨林了，就要负起责任来，让亲妹们过上好日子。哥，我学好了。不好意思啊，哥，幼娘冒犯了，亲兄妹也要避讳一下，更何况我们还不是亲兄妹。啊，我们不是亲兄妹啊？啊？